张绿叶小朋友家的招牌起泡胶，四十倍柠檬刚劲的大哥。哦，不对，应该是大姐。传说中能起六十倍，最大起6000cc。手感很实很灵敏，就是跟平常玩的起泡胶不太一样，偏拉面胶的那种，自带弹力，像是混了奶油胶，但是却不粘手。超级好拉伸，能吹泡泡玩，念泡声音也够响。那这么一份神仙泥，起泡量到底有没有那么神奇呢？今天我们就来挑战起泡500下，看看能变大多少，实实在在的500下，你们一起帮忙说。这是100下左右的样子，出现棉花拉丝啦，泥变轻了很多。第二个100下走起。这次好像变化不是太大，继续第三个100下。感觉起泡量的变化幅度有点小啊，第四个100下。这次终于变大不少了，但是起泡了这400下，有一种感觉像是在玩鬼打墙，每次起泡玩在一起立马就会消泡的那种，让你怎么玩都玩不大，突破不了的那种。但是它的拉伸长度真的是很给力，能拉超级远，像玩跳绳一样，可以来回旋转。泥总体来说是份好泥，但就是这起泡量来说，我像是被诅咒了，永远走不出这个起泡量啦。15块钱买了一盒鬼打墙，不过这家伙的消泡速度倒是挺快的。如果不追求起泡量的话，推荐可以玩一玩。那想看更多精彩测评视频，记得评论、点赞、留言、关注我哟！我是时光，张绿叶小朋友家的柠檬杠精起泡胶，传说中能起60倍，最高起6000cc 的泥，就是包装有点小破损，闻起来味道香香的，真的有柠檬的味道，戳起来手感软绵绵的，刚开始还以为泥融化了，但是玩起来却一点不粘手，好像是特意打造的这种手感。锣声清脆响亮，特别容易拉伸，质感还算丝薄，就是不知道起泡效果怎么样。说实话，20倍起泡胶嘛，勉强还敢信，60倍就有点难以置信了。毕竟玩泥以来还没遇到过能起泡这么多的泥。那今天就来挑战连续起泡20分钟，看看这杠精到底能变大多少倍？3倍、6倍、10倍、20倍还是60倍？评论、点赞、留言你的答案。老样子，过年期间每期视频评论抽取一名幸运小粉丝送你哟。第一次起泡我只用了2分钟，变大了得有2倍的样子，继续起泡。现在得有4倍左右了，起泡贴已经包不住了，换个大型起泡贴，直接在本子上起泡玩。
这次起泡了差不多10分钟，你已经变成一个大蛋糕啦。继续起泡，最后5分钟。好了，20分钟就变大了这么多，本子都快装不下了。那作为一名路人起泡胶，20分钟的时间能起泡这么多，着实惊喜呀。那如果继续起泡1小时，你们觉得会变大60倍吗？嘿，快来拆快递啦！这么一大箱子，猜猜这次里面会有啥好玩意儿呢？我有点懵了，确定这是我买的东西？我只记得花38块钱买了8个盲袋啊，本来还挺高兴的，38块钱5个盲袋再送3个，以为自己赚大了，没想到，赶紧跑去问卖家，结果卖家回复我，盲袋1块2一个，不愧是坑多多啊，坑到只能用垃圾袋来当盲袋，紫色的面包超人黏，外表来看没什么特别的，就是纯太透。继续第二个苹果。绿色的抹茶泥，但是感觉这个抹茶颜色有点暗呀，小清新点就好了。第三个红色的苹果，红色的泰通泥，没玩我也不知道是啥。蓝色的小飞象，感觉有点小可爱呀。绿色的牛油果，就是这包装有点小劣质呀。黄色的养乐多，这个我喜欢。红色的草莓太透，好像每个垃圾袋都对应相应颜色的泥，卖家还挺用心的嘛。黄色的海绵宝宝，泥是拆完了，好不好玩试玩下就知道了。先来我喜欢的养乐多，真的有酸奶的味道哎，戳起来的手感有点小湿润，不知道是不是添加养乐多的缘故。拉伸起来碎得好干脆啊，一点断层都没有，类似布丁的那种感觉。但是我还想要难为它一下，来起个泡试试。慢慢拉伸，它竟然不断耶，好奇怪。就是越拉手感越硬，越来越难拉伸，勉强就起这么多吧。捏起来还有水泡声，无功无过，很平淡的一盒泥。再来试玩这盒抹茶泥。这手感玩起来不太像抹茶泥啊，有点类似水潭泥，但是拉伸起来却很柔软顺畅，估计是加多水的缘故。玩惯了白胶做的泥，咋一玩这个还不太习惯，再来测试一下起泡效果吧。2分钟变大了差不多3倍的样子，还算可以。再来这盒紫色的泰透吧，葡萄紫色的泥我很少玩，有点小粘手，但是质感真的超高透，还带金属光泽的那种，就颜值来说我还挺喜欢的。好久没玩网格泥了，就用它来拉个网格花吧。哇，这网格花也太漂亮了吧，而且一点都不粘网格，突然开始喜欢这些泥了。
说实话，刚打开泥的时候心里落差很大，说好的盲袋泥变成了垃圾袋，你的卖相也一般，好在玩起来还算不错。那小可爱们，你们觉得这波是差评还是好评呢？喜欢别忘了点赞关注哟，我是时光。